干嘛又拉肚子啦？妈妈都快要疯掉了。烦死了！不要动，知道吗？又拉肚子了。对啊，今天第3次了。拉几天好像瘦了一点呢。都拉了几天了，能不瘦吗？屁股都红了，给他擦一点爽身粉。这个要分2口喝。看我干嘛喝你的呀？得，最后1口了。快点，快点喂水，没事。喝水的，不怕喝水。宝宝拉肚子，今天已经是第6天了。先吃完家里的药，观察一下再说吧。不想带他去医院，真的带去医院太受罪了。他这个表情就是不耐烦了，想要出去玩的意思。带去。今天又跑过来拿药了，这个妹妹隔2天又来医院了。